欢迎大家再度来到熊爸摄影教室。接下来我们将针对达芬奇第5个页面 Fairlight 音效做教学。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 Fairlight。Fairlight 本身就是一个专业的音效软体，是一家独立公司。Blackmagic 在把它买下来之后呢，在达芬奇14的时候把它放入第5个页面。那这里的达芬奇的大放送，它的付费版本跟免费版本的功能在 Fairlight 里面是一模一样，没有差别。那我们只要学会大概1-2招，其实就够你受用了。好，我们直接就到这个第5个这个页面，就是 Fairlight 这里来看一下。Fairlight 这边呢是所有的功能的就是操作。我们先把这个声音关掉啊，要不然会干扰到我们现在介绍。Fairlight 其实它主要就是一个音效软体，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的时间轴，它虽然可以看到影像，今天看到影像，可是它没有影像的 clip。相对于在这边在 Add 这边是有影像的，可以加声音的。那 Fairlight 这边是因为专业的音效软体所以它只着重在怎么样这个修正或者调整这个音效的部分。那我们也可以看到，我刚才从 Add 这边跳过来，我时间轴放到哪里？那这边这个时间轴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位置。我做任何的调整，在 Fairlight在 Add 里面直接交换，都可以看到它调整的结果。好，那一般来说我们在做音效，所谓的音效有分几种那比如说这个叫做对白 dialogue， 就是你收音直接有对白。那这个也是那这个收音，刚刚前面的第一个 clip 的收音是用有线麦克风、无线麦克风，那这个是直接用这个有线麦克风。那接下来像这个呢，就是直接用手机录影直接录到的声音。那跟这边一样直接录到这个背景的声音。好，那就所以现在已经有这个所谓的dialogue， 或是说背景声音 background。那再过来呢，还有什么呢？这就是音乐比如说在这段快转的缩时摄影里面，我配了一段音乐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呢？就是音效音效这里是有除了现场音之外，还配了一点音效在里面。也就是说，一般来我们来做这个在音效的这个范畴里面有这4大类，其实还有一类就是这个配音配音员做的配音就是他在旁边做一些风声或者打雷去揉一些纸类似这种概念。好，我们今天主要是介绍这个 Fairlight 里面的界面的操作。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的选项这我们都一一介绍它的功能。那Fairlight 可以把它打开变得这么复杂或者说依照你的需求呢，你可以做一些这个镜面的调整，比如说你要这个轨道大一点或者说你想要这个音轨宽一点这边都可以做一些你的需求，依照你的需求做一些客制化的变动那可是到调得很乱的时候，你要怎么样把它恢复呢？你就到 Workspace 这边来几乎在每一个 Add Fusion Color这个里面都可以做这样的调整。你到 Workspace 来按下 Reset UI Layer， 按下去之后呢，它就会回到最原始的这个工厂设定的这个界面很清楚可以看到。OK， 这个是大概先跟各位介绍一下。那我们今天整个界面因为也蛮复杂的，我们也应该要分2次来讲比如说我现在是把这个声音关掉，避免到我们在讲解的时候干扰到听这个我的讲解比如说我在 play 你可以看到这边音轨这个就是音轨为什么要有这么多音轨呢？原因是因为它是一个专业的这个音效软体所以它可以铺成像太多 channel 了，你可以铺很多这个音效这个音轨在上面所以它有这么多给你使用。那你可以看到比如说我现在在 play 这一段我 play 的这一段呢，因为只有 channel 1可是它是双音轨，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表头上面有2个音轨在跳。你也看你现在看到为什么只有一个就虽然是单音轨，可是它只有一个 channel， 所以它只有一个音轨在跳OK， 这是 master 跟这边一样。 master 的意思呢，就是把所有的声音混在一起播放的这个音量的大小。那你可以看到下一个这边准备就有2个 channel Audio 1跟 Audio 2， 你就可以看到2个 channel 同时的表头都有在跳这就是因为这个。那如果你下面都还有3、4、5都还有 channel 的话，那就会越来越多，这个都可以跑出来。OK， 好，那
再过来呢，这边还有一个表头啊，这边还有几个表头，像这个这个叫做 loudness 其实我们一般不会使用到，这是给这个 broadcasting 就是电视台他们使用的。每一个国家的电视台都有这个相关的这个 loudness 的规范，主要就是不要让你的这个播出的这个档案里面声音忽大忽小，忽大忽小啊，它有一个平均值，它有一个规定的标准平均值。那你可以看到旁边这个就有一个影像，就是其实是同步的影像。那你可以把它放大啊，你就点这个啊，你就可以把它放大，移到别的地方。如果你有双萤幕想要更大，你可以把它放大。好 ，OK。那如果不是的话，如果你不要不要这样子的话，你再把它缩回去，或者说你不要看到这个影像都可以，你把它按一下就没有影像你只要听声音其实有些专业的这个音效，它其实对影像它只是一个参考，它可以不要。那再过来这个 metadata， 其实大家都跟前面一样是一个元数据的一个概念，让你知道你每一个 clip 里面的这个频道的一些资讯那 inspector 呢，就跟前面的 inspector 一样这个，比如说你现在这个红色，你点的全选这个 clip， 你要把它声音做调整，你可以从这里声音做调整恢复也是一样，这跟前面的剪接的操作其实很像攀左攀右偏左偏右都可以在这边调整。OK， 那甚至你之后在这个 effect library 拉出来的这个效果，也是在这个 inspector 里面调整，所以这些都是可以选项，你可以把它关掉让你的这个整体的操作界面干净一点。你也可以把它打开。第一个这个 mixer 就是刚刚前面讲的在这边你也可以把它拉开一点。如果你有很多 channel 的时候，你也可以把它拉开一点。那在 mixer 这下面里面呢，就有很多的不同的功能我们一一再去做讲解。那我们可以看到左上角这边还有什么比如说 media pool，media pool 就是素材库你可以看到你这边的素材，那它特别就是你可以听，直接在那边听，你也可以看到这个波纹waveform 的波纹去听，去选择你要的位置，可以做一些剪接那 effect library 就是我刚才前面讲到，就是效果那这些效果呢，比如说可以去掉一些虚声或是增加 echo就是回音这些都是我们事后可以再示范的。那这边有一个 index 就是把这个 channel 里面的这个细项比较细的这个解释都放在这里。那 Sound Library 比较特别一点Sound Library 不是我们想象中它直接有内建的 library， 这必须你自己创建一个 library。那我们之后再解释，你创建之后，而且你要必须非常了解你 library 你有什么东西，因为它的搜寻功能呢，必须明确的打出你的名字，你才找得到。那这个 ADR 呢，就是要这个直接在这里面可以录音，或是直接修你的这个录音里面的对白都有这个功能还不错。好，我们界面先讲到这里，我们下次继续。